记者邱朱玉新北报道，无声入侵的淋巴癌在早期没有明显症状，医疗人尚未找出成因，更没有所谓的好发年龄。现年75岁的周姓奶奶持续咳嗽好几个月，有时会伴随喘，到诊所看诊后仍没有缓解，于是到台北慈济医院就诊，医师摸到奶奶的脖子有肿块，做穿刺检查发现异常，胸部 X 光也看到肺部有很多颗肿瘤，随即住院做内视镜切片检查，确诊为非核结晶式淋巴瘤。血液肿瘤科主任高伟尧为周姓奶奶做化学治疗，历经6次完整疗程后，肿瘤消除，追踪观察无复发现象。高伟尧指出，淋巴癌的成因至今不明，医界大部分认为与体质、化学物质、病毒感染有关，病人本身的免疫功能缺损更可能是重要因素，反而家族史及遗传引起的原因较少见。高伟尧也提到，淋巴癌具有难捉摸、多类型且无所不在的特性，早期症状不会痛，也没有红肿，较后期则可能会出现发烧、体重减轻、盗汗、贫血以及器官被侵犯的症状。由于各年龄层发病几率平均，所以淋巴癌并无明显的好发年龄。高伟尧说，淋巴癌的病人若不接受治疗，平均存活率不超过1到2年。不过，接受适当治疗者，治愈的几率约占60%到70%，7年以上的存活率约占所有淋巴癌的40%左右。值得一提的是，淋巴癌对于化学治疗成效更显著，只要遵照医嘱进行治疗，年长者仍旧有治愈的机会。高伟尧主任提醒民众多留意身上是否有肿块，并且定期健康检查。